这个放就行。嗯，或者是你洗衣粉直接放下去，柔软巾再放这边。好。然后你衣服洗衣粉放好，就这里盖起来。它电源先开。好，然后你直接按启动。它就把你洗大好、搓大好，你来收就衣服就好了。是不用设定啊。如果要设定，如果例如我毛毯就要设定里面那个。等一下，我那个等一下再教。好。这是洗衣服。好，然后他会先称重嘛。对，称重。他现在是把你的衣服搅平，称平均。哦，怎么讲？哦，对。